孩子的成长不是单调的只剩下学，更应该是活学生活中的成长。每一天的探索，每一天的互动，都是成长的练习。练习倾听，练习放下挫折，练习懂事和他人相处。我们非安亲课照，而是一场属于孩子们的内在旅程，给孩子可以自由的呼吸，安心做自己的时光。彬森林以教育为主，陪伴孩子们